然下大雨。哦，赞哦，哦，比起来还是有差。好很多。美国其实比较推得出去。哦，某年某月的某一天，高音呢？你看他的 EQ 那个哭，就像一张破碎的脸，你看哦，难以你看他的，口道。我找不到他的那个区域。哦，你看低音炮全关了。就让一切哎，你不要看它会爆掉啊！这不是件容易的事，我们却都没有哭泣，让它淡淡地来，哦，让糟糕它好好的去，到如今年复一年，要忍住，我不眼泪绝对不要流能停止出来。怀念，怀念你，怀念从前。但愿那海风再起，只为那浪花的伤。